让我们继续来进行思想一下约拿书的信息。约拿书是一个非常特别的先知书，一般的先知书主要内容是记载神怎么样透过一个先知来宣告重要讯息，特别是审判的讯息，呼吁信徒回转的信息。但是在约拿书里面的讯息绝大篇幅是关于约拿自己的，他跌入水里面，然后约拿为神在尼尼微宣告信息。在原文当中只有五个字，中文翻译里面就是再等40日，尼尼微必倾覆了。这卷书并不是很长，总共只有4章，加在一起只有48节，当中的内容十分丰富。透过描述约拿跟神之间的纠缠，让我们知道神对人的爱，让我们有更深的来认识自己。约拿书正如刚才所说，有一个大鱼的神迹，整卷书里面的写作手法非常生动，所以有一些意见认为约拿书只是一个故事，并不是一个真相，它只是一个预言，不是一个真实发生的历史故事。但是之前能够证明约拿书是一个真实历史的这个论点其实有很多。耶稣基督在新约里面，无论在马太福音12章还是路加福音里面，都曾经清楚地引述约拿的事迹，引述尼尼微人的悔改。因此这卷书真实性和重要性是毋庸置疑的。在未来的几个主日里面，我们会每一次一章来思考一下，思想一下整个约拿书。在今天早上我们来思想第一章，题目是岂可躲避耶和华。首先我们出来看一些背景。约拿先知是在8世界的以色列的先知，在同期有何西亚、阿摩斯先知。我们想起约拿的时候，不知道你有什么样的印象，会不会他就是一个不听话不驯服神的先知，或者是一个要落荒而逃的先知。不过我们再看，根据列王记下，当时的以色列王是耶罗波安2世，约拿先知是可以直接向王来见他的，来传讲神的信息。所以约拿并不是一个籍籍无名的小人物，他是博有名气甚至是一个出名的先知。但是尽管约拿是一个有名的先知，但是他对神的感觉却是出人意表的。至于尼尼微是亚述国的首都，亚述是当时一个非常强盛的时代，非常好战，经常入侵邻国，他是以色列的一个很强大的外敌。亚述人非常凶残，非常野蛮，他们会用计谋来攻击耶和华。因此有一些形容尼尼微就好像是另一个索多玛。另外一个小先知书纳鸿书对尼尼微的恶行有更详细的描述，虽然年代不同，大概纳鸿书比约拿书迟了10几年，但当中提了更加多关于亚述人败坏的事情。就在这样的一个历史背景之下，神的话临到约拿先知。让我们再一次来看1章1到12节，耶和华的话临到阿米泰的儿子约拿说，你起来往尼尼微大城去，向其中的居民呼喊，因为他们的恶达到我面前。这2节经文对约拿来说是一个很清晰的呼召，特别2节是一个命令式的话，叫约拿起来去，起来，马上去。起来的意思
还有立即的意思，这是一个很清晰的呼召。约人物亚米他的儿子，地点是尼尼微城，时间立即，原因因为尼尼微城的恶行已经在神的面前了，非常清晰。弟兄姊妹，清晰的呼召是一个很重要的呼召，要有神的话在当中。今天当我们来衡量一个呼召是否真实正确的时候，当然个人的感动、时间的考验、熟悉你的牧者、熟悉你的牧者跟弟兄姊妹的肯定当然都很重要，但是最重要最必要的是要有神的话。这里所说的当然不是我们偶然揭开圣经我们有感动的话，而是我们要恒常的祷告里面，我们对神的话要有深刻的领受。就好像约翰提醒我们，约翰福音十五章这么说，你们若常在我里面，也常在我也常在你们里面，你们所祈求的祈求就给你们。约拿很清楚神的呼召，但是可惜他选择逃避。经文第三节这么说，约拿却起来逃往他施，去躲避耶和华，下到约帕，遇到一只船要往他施去，他就给了船架，上了船，要与船上的人同往他施，去躲避耶和华。神吩咐约拿起来去尼尼微城，约拿他立即起来去另外一个方向，去他施这个地方，去躲避耶和华。约拿他立即起身到最近的港口约帕，看看有什么船，看到船就上船到他施去。他施就是西班牙南方的一个地方，距离以色列大概有3000多公里这么远，可能是当时这些人能够知道最远最远的地方了。至于尼尼微城，在今天伊拉克这个地方，方向完全相反，在以色列的东边大概800公里的地方，一个在东，一个在很远很远的地方。我们想问，为什么约拿要逃跑，逃到尽头，要到这么远的地方，这么有决心？是不是他偷懒，不愿意承担这么大的职责呢？我相信不是，因为我们知道懒人通常是不动的，最多是人家推推他才会动。也就是约拿如果是懒的话，他就装得听不见就算了，或者是多一些时间祈祷来搪塞，他可以不回应耶和华的话，有可能就是约拿怕死。尼尼微的恶已经达到神的面前，去当地为神宣讲是多么危险的事情。首先我们要差派宣教士到伊拉克这个地方来宣教，非常危险，甚至这个地方名我都不能说出来，当地的恐怖的组织伊斯兰组织非常凶狠。但是我相信约拿不是一个怕死的先知，读下去你就知道，他宁愿他自己被抛下海来救整条船的人。那什么原因以致约拿要这样躲避逃避神呢？其实约拿自己有说他的原因，他亲自说了出来。四章一开始他说，这是约拿大大不悦，甚且发怒，就祷告耶和华说，耶和华啊，我在本国的时候岂不是这样说吗？我知道你是有恩典有怜悯的神，不轻易发怒，有丰盛的慈爱，并且后悔不降所说的灾，所以我急速往逃往他施去。约拿很坦白，亲口说了真正的原因。这事是指尼尼微城听到审判讯息果然
全程来悔改，以致神不会降灾到尼尼微，就是神的慈爱跟恩典之下，最终没有恶报尼尼微。这是约拿最不能够接受的事情。但他说过，那红书是对尼尼约的一卷带有强烈审判信心的书，在当中短短的三章到最后一节还是非常非常严厉的审判。在经文三章十九节是这么说的，你的损伤无法医治，你的伤痕极其重大，凡听你信息的必都因此向你拍掌，你所行的恶谁没有时常遭遇呢？这句话是那红先知向尼尼微所说的，也就是说亚述国尼尼微城你们没得救了，你们死定了，凡是听到你们灭亡的人他们都会拍手称贺，因为他们很多很多人都受过你们的苦，被你们逼害。我相信约拿心里面真的很想做这个宣告审判的角色，因为是合乎他心里面对神的观点，合乎他的神学。 没错，神有丰富的怜悯跟慈爱，但是不要过分慷慨，否则就是不公平，甚至是一件恶事。这是约拿之后说的。弟兄姊妹，我想我们在脑里面也不会认同这样的想法，但是在我们身上有时或多或少也都会有约拿的影子在我们心底。我们很可能都有一些偏执的很顽固的想法，是我们不肯放手的。我们有自己的一套想法，我们要按照自己的意思来行事，按照我们的想法意思才来跟随主。我们甚至希望所信的主能够按照我们的意思来行事，有时候有意无意之间为神定了一个框架，是我们能够明白的框架，神只能在这个框架当中来行事。所以神好像给我们很清楚的呼召，很清楚的讯息，但是如果神的声音是我们 不跟我们心里的声音相符的时候，我们就会选择逃避。神叫我们去东我们就去西，或者我们会表面有一些臣服顺服，神说起来他马上就起来，不过他却去自己想去的另外一边，这个很远的地方。或者我们可能会让会比约拿聪明一点，或者对 约拿来说我们更圆滑，我们不会直接承认我们来躲避耶和华神，我们可能会懂得找一些属灵的理由。我都觉得那边的那个释放岗位更加有需要，就不要这边邀请我了，我知道这边是神的心意，但是我还是逃避。或者是我们再等候一下。弟兄姊妹，我们要小心，有的时候我们甚至想扭曲神的意思，就好像约拿，如果不是神的心意，怎么会刚好有一只船在这个地方可以去到西班牙呢？我们千万不要有意无意的乱想事情，神容许的事情不代表是神的心意，有很多是犯罪的情况，甚至神是会任凭他去犯罪，这不是神的心意，他不想让人来犯罪。我们不要自圆其说，我们不要自欺欺人。我记得当年我预备进入神学院的时候，有一个很好的朋友和我聊天吃饭，他突然间跟我说，你会不会考虑一下能够代职侍奉，一方面你不需要放弃你的工作，一方面其实在商业社会里面都很需要有很多愿意委身的基督徒在当中。听下去好像很有道理，
好像是一个两全其美的方案，但是我仍然没有办法逃避。究竟神对我的呼召是什么？到底这是不是神给我的呼召？到底是我想去做，还是神要我去做？这个是必须要回答的事情。我们看看经文第四到六节，这么说：然而耶和华使海中起大风，海就狂风大作，甚至船几乎破坏，水手便惧怕，个人哀求自己的神，他们将船上的货物抛在海中，为要使船轻些。约拿已经下到底舱，躺卧沉睡。船主到他那里对他说：你这沉睡的人啊，为何这样呢？起来求告你的神，或者神顾念我们，使我们不至灭亡。约拿他一心来躲避耶和华，尽管船在海上兴起极大的风浪，抛了一个大浪下来，但是约拿根本就不理会，在船舱里面躺卧沉睡。从常理的角度来想，这有不可能吧，这么大的风浪怎么可能睡得着呢？但是约拿就是这么顽固，他用大被蒙头，不想再听到神的声音。弟兄姊妹，我们有时候也是这个样子，有的时候神给我们一个很清晰的信息，给我们很清晰的命令，但是我们是逃避的，逃避耶和华的声音。我们以各样的方法来尝试去逃避，我们或许仍然会读经，会有信仰的生活，会有教会的生活，但是我们却从来不愿意来敞开心灵的耳朵来听神的话。他是在西班牙，是一个完全不同的外邦文化的地方，是躲避耶和华的一个非常好的地方。就好像今天如果人要逃避耶和华的时候，他将自己埋藏隐藏在世界文化里面，在不幸的世界里面，不会有人提醒你，不会有人告诉你要回教会啊，怎么最近你没有灵修啊，不会有人提醒你。又或者我们因为忙碌的工作，各样的活动来冲刺心灵，以致我们最需要安静在神的面前就没这个时间了。但这样能不能够躲避神呢？经文第七到第十节，船上的人彼此说：来吧，我们掷铅看看这灾临到我们是因谁的缘故。于是他们掷铅掷出约拿来，众人对他说：请你告诉我们，这灾临到我们是因谁的缘故？你因以何事为业？你从哪里来？你是哪一国属哪一族的人？他说：我是希伯来人，我敬畏耶和华，那创造沧海旱地之天上的神。他们就大大惧怕，对他说：你做的是什么事呢？他们已经知道他躲避耶和华，因为他告诉了他们。约拿要躲避耶和华神，但是无论去到哪里，抽签都抽到他，他没有办法再逃避，他没有办法再隐藏自己。抽签掷签是当时社会上面一个最流行的方法来做一些困难的抉择。圣经里面有多次的记载，主要是在旧约里面，最后一次记载使徒行传里面第一章里面，说到怎么样来找一个信徒来取代犹大在十二门徒当中的地位，之后就没有当相关的记载了。今天我们已经读完了完整的圣经，有完整的圣经对我们的启示，我们都有信灵的启迪，我们不再需要靠抽签来得知神的旨意。箴言十六章三十三节这么说：签放在怀里，定是由耶和华。我相信这节经文对于一般来说并不是教导或者鼓励我们去抽签，
不是这个意思，而是重点告诉我们，提醒我们，定事是由耶和华，事情在神的掌管里面。尽管我们用不同的方法，但是我们必须要能够寻求耶和华的旨意，我们要行在神的旨意当中，这是非常重要的提醒。我们或者能够商讨投票，无论什么方法，我们都要寻求神的旨意，用祷告来寻求，我们愿意遵行神的旨意。这是这个经文对我们今天的提醒。大卫他写了一首美丽的诗，诗篇139首，他深知道人是不能够躲避神的。诗篇139篇这么说，我往哪里去躲避你的灵，我往哪里逃躲避你的面，我若升到天上你在哪里，我若在阴间下榻你也在那里，我若展开清晨的翅膀飞到海极居住，就是在那里你的手必引导我，你的右手也必扶持我。弟兄姊妹，人怎么能够躲避创天造地的神呢？我们不要自欺，我们也不要这样来逃避。如果不是，我们只会徒添很多苦楚，好像约拿一样去到天涯海角，神都找到他。但是我们不要搞错，神不是要把他抓出来来追杀追讨他，神找他的时候，神是要拯救他。我们看到约拿书，神非常有耐性的跟约拿来倾谈，让他明白神的心意，来建立约拿的生命。大卫的诗篇也这么告诉我们，无论去哪里，去到天涯海角，飞到海极居住，神都在那里，他不是在那里来责罚你，神在那个地方，他的手来引导，他的右手必扶持你。这是神的心肠，我们尽管逃避他，神他的眼目从来没有离开我们。经文里面所读的，随手问了约拿这几条问题，一连串的问题，对约拿来说是非常的重的问题，一无重地。你以何事为业？你从哪里来？你是哪一国属哪一国的人？问到约拿的身份，问到约拿的使命，约拿的回答可圈可点。约拿说，我是希伯来人，我敬爱耶和华，那创造沧海旱地的天上的神。约拿的回答只是，我是希伯来人，希伯来人的神当然是耶和华，这并不是什么，他敬爱耶和华并不是信心的宣告，只是挂在嘴边这样的一个属灵的话。值得留意的是，约拿他有一条非常非常重要的问题，他没有回答，你以何事为业？这条问题是关乎他的身份，关乎他由神来领受的那个使命。作为先知的约拿，在这一刻，他可以怎么样回答？他没有话可以说，他只能无言以对。弟兄姊妹，有的时候，神会借着一些处境，借着一些人，向我们发出一些提问、挑战。我们生命里面很重要的问题，有没有试过被一些不信主的同事问，你是不是基督徒？你为什么会参加这个拜神仪式呢？你有没有被家人问，为什么进来你都不用回教会了呢？当我在神学院的时候，有一个快要退休的老教授向我们说了一些语重心长的话，将来如果在街上遇到你们的时候，我心里面会非常欢喜快乐，不过如果到时候你给我的卡片上面写着
一家公司的经理，或者一家公司的总裁，我一定会很快的摇醒你，你真正的身份应该是一个传道人。弟兄姊妹，你以何事为业？你从哪里来？我们会不会躲避这两条问题呢？我们会怎么样回答？我们当然不是每一个弟兄姊妹都会做牧者，不过神确实呼召我们每一个去成为他的门徒，我们每一个都是主的门徒。我们有没有能够履行我们的门徒的使命跟身份？我们希望神能够继续呼召我们弟兄姊妹的成长班里面能够做导师、做执事、做牧者、做宣教士等等。我们每个人都要回应我们生命的回应，我们的身份、我们的使命是不是相称？彼得提醒我们，唯有你们是被拣选的族类，你们有君尊的祭司，是圣洁的国度，是属神的子民，要叫你们宣扬那叫你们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的美德。要叫你们宣扬你们叫你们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的美德，这是很重要的使命。我们的身份不单单只是一个称谓，当中是带着一个很重要很重要神给我们的使命。我们再看经文的发展，11到16节，他们问他说，我们当向你怎样行使海浪平静呢？这话是因海浪越发翻腾。他对他们说，你们将我抬起来抛在海中，海就平静了。我知道你们遭着大风是因我的缘故，然而那些人竭力荡桨要把船拢岸，确实不能，因为海浪越发向他们翻腾。他们便求告耶和华说，耶和华，我恳求你不要因这人的性命使我们死亡，不要使流无辜血的罪归于我们，因为你耶和华是随自己的意志行事。他们遂将约拿抬起抛在海中，海的狂浪就平息了。那些人便大大敬畏耶和华，向耶和华献祭并且许愿。船员问约拿，我们怎样处置你以致海浪可以平息？这条问题对约拿来说也是一道不容易回答的问题，因为在这一刻约拿清楚明楚地知道他不能够躲避耶和华了。一切的狂风巨浪都是冲着他不愿意驯服神而来，约拿很清楚，他知道这个原因，所以在这一刻他大可以回转，他可以祷告认罪悔改，他可以吩咐船员，你们回到约帕，事情就可以解决了。但是约拿却是执迷不悟，他不愿意回转，他宁愿死也不愿意妥协。其实在某一个角度来说，我觉得约拿非常固执，他恨恶罪，他很坚持执着，不能够妥协，他是一个很坦白直率的人。不过很可惜，他定义要抗拒的对象是那位智慧没办法测夺的耶和华，结果他大大的经历风浪，差一点没有命。弟兄姊妹，今天我们有没有些地方是仍然和神在纠缠？我们有些地方是坚持要跟神来对抗讲述的呢？或者你遇到一些很大的失望伤害，以致的我们一直在埋怨神，同神保持距离，甚至来逃避神，将自己隐藏起来。我为什么心里爱主还会经历这么多苦况，经历这么多困难呢？我们心里面有的时候都会有这样的问号，对于苦难受苦的
奥秘确实不是有一个答案，我也不觉得我们应该勉强找一个答案出来，也不要勉强帮别人找答案，要不然我们就很容易做了越薄的几个朋友了。这里有个最佳答案，就是虽然我们十分不明白天父的旨意，但是我知道神是十分爱我们的，那就够了。虽然十分不明白，但是我又知道神是十分的爱我们，那就够了。上个星期纪念耶稣基督受难复活的日子，我在当中想去圣经里面记载，两个曾经隐藏自己的门徒被神的爱来改变他的生命。第一个是以利马太人约瑟，在约翰福音十九章这么记载着，这些事以后有亚利马太人约瑟是耶稣的门徒，只因怕犹太人就暗暗的做门徒，他来求比拉多要把耶稣的身体领去，比拉多允准，他就把耶稣的身体领去。又有尼哥底母，就是先前夜里去见耶稣的，带着木药和沉香，又有100斤前来。他们就照犹太人殡葬的规矩，把耶稣的身体用细麻布加上香料裹好了。亚利马太人约瑟，经文记载他怕犹太人，所以他要暗暗的来做门徒。约瑟是犹太公会的人，犹太公会是会暗暗的害耶稣，来设计阴谋来害耶稣。他为了保障他的身份，他在犹太公会里面会受到很大的排斥，甚至生命都会有危险，所以他要暗暗的来做门徒。尼哥底母，大家记得在夜间他来找耶稣来讨论重生的问题，他都是犹太人的官，他不可以公开自己的身份，他只能够在夜晚，他不能在白天，怕别人认出他。但是当耶稣基督被钉在十字架的时候，这两个人的生命却不约而同的改变，他们不约而同的从隐藏当中走出来，公开自己的身份，并且对耶稣安葬的事件来四处奔走。是什么改变了他们隐藏的生命？是什么改变了他们信仰的态度？是耶稣基督被钉十字架，在十字架上面的大爱来震撼了他们的生命，以致他们的心灵能够有巨大彻底的改变。我们之前先后不再担心这些代价的问题，他们有了勇气勇敢地从错误中走出来。被十字架震撼的生命是不再隐藏的生命，是不再逃避的生命，是能够被神使用的生命。耶稣基督埋葬在一个重要的任务，就是落在这两个曾经深深隐藏自己的门徒的身上，让他们能够来承担一个这么重要的使命。我们怎么会想得到隐藏的生命却是被神能够大大的使用？弟兄姊妹，今天约拿书第一章的讯息对你有什么样的提醒？你会不会都是一个隐藏的生命，一个隐藏的门徒？你会不会都是一个躲避神的门徒，躲避他对你的托付，躲避他对你生命要改变的地方？或者我们会不会因为以往种种不同的原因，或者我们会在侍奉里面承受过不少的创伤，我们心里面仍然有问题，以致我们一直在隐藏自己。纵然我们在教会当中，你要往哪里去？躲避耶和华的灵，你人要往哪里去？躲避耶和华的面。神从来没有放弃过我们，纵然我们有软弱，我们有犹豫的时候，
神不会就这样不要理我们了，他会寻找我们，他会再一次建立我们，甚至再加上被震撼的爱，叫我们起来，叫我们不要再逃避，不要躲避，不要再隐藏，我们要起来，起来，是约拿书里面一个好重要的信息。尼尼微城有120,000不能够分左右手的人，等着约拿的一句话。今天在我们身边，仍然有很多绝望的人，在他们表面可能生活得很好，在他们的心灵却仍然在幽暗当中，他们仍然等着我们。弟兄姊妹，我们愿不愿意把握这个时候来到，将神的恩典，将神的爱带他们当中，我们自己愿不愿意被神来更新，来我们的生命。我们同心祈祷。亲爱的天父，我们感谢你，你借着约拿书第一章让到我们不同的人有不同的提醒，求你帮助我们，赐我们有一颗敏锐谦卑的心，让我们能够明白你对我们的爱，你的旨意，我们愿意行在当中。主，我们或许过往有受伤，有不明白，我们有误解的地方，求求你包容我们，抑制我们，你的灵光照我们，以致我们能够知道，我们能够明白你的美意，我们在我们的生活里面是怎样，叫我们不要再逃避，我们不要玩梗，我们愿意将心来归向你，再一次来喜悦你的道路。求你帮助我们重拾你给我们这份宝贵的使命身份，让我们一生最终来跟随你。主啊，你有永生之道，我们不跟从你，跟从谁呢？都是你替我们同心祈祷，奉耶稣的名祈祷，阿们。